四点半，三号厅《闪灵》，你几点到？你还来吗？他这胆子看《闪灵》。Red rum, red rum. 还让不让人看不能坐下啊！ 暂时无法接通，稍后再拨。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不好意思，请让一下。不好意思、啊，请让一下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 谢啊！啊，十一，你先放开我，你抱,抱抱抱太紧了。你没事了？我没事儿啊。不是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总要跟我说你犯病了。我没有犯病啊。那刚才的恐怖电影没吓到你吗？啊！我刚才一进去就感觉那个气氛特别的不对，所以我立刻就蒙上了我的眼睛，就差那么一。 没事就好，好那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 怎么了？还在为刚才的电影不开心啊？哎，没有。我就是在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喜欢的人不喜欢你，你该怎么办？那就放弃吧。与其追逐一个不爱自己的人，不如选择一个爱自己的人。 会更幸福。时候不早了，进去吧。嗯，今天谢谢你啊，走啦。方言，以后如果想看电影，可以一起啊。 你回来了呀？这是给我留的吗？点多了。哦。你今天工作挺忙的。啊，电影院，我忘了。啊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电影特别的好看，那个妻子特别爱她的丈夫。 你觉得他值得被爱吗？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人值得被爱？我就是好奇，石、呃、总的恋爱观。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，浪费时间和精力。那个。 我想跟你说，我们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能不能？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郝云俊。我不是想说这个呀，说什么约定到期的事儿。本来是想留下的，现在只能搬走了。